因为几十年没去检查，那个吊桥哈，几十年不去检验，所以才会那个油罐车，你们还没有压过蔡英文长官是那个油罐车把那个桥弄断的，其实它是错误了。蔡英文常常犯错，对不对？对，不懂事。 胡乱治国，我们把他下架，好不好？让他下来，让韩国瑜上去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不好？而且取得政权之后，却用违宪违法不公平的所谓不当党产处理委员会，我们简称它叫不当会，就是不正当的会，对不对？ 我们中国国民党只有忍气吞声，大家一心一德，让中国国民党用人民的选票把韩国瑜送上总统的工作，好不好？